千层双拼，老高婆家的。嗯，我一直惦记炒那盘玉米的，微甜还行。就是这个玉米没有想象那么细腻，麻薯黑芝麻，尝尝这个。嗯，这个黑芝麻非常的香，但是麻薯口感就是绵密的，不是那种筋道的，可能邮寄过来时间长了。黑芝麻的特别甜，特别甜。相对来说，我比较喜欢芋泥口味。因为黑芝麻太甜了，就比较腻。好吃。